来看台中有民众顶个月31早起的9点翕到一台公车沿路撇来撇去，佮对上外口的车道连切3个车道到上内底的车道，实在是真危险哦。业者表示讲，这个驾驶已经互记过，警方嘛讲哦，若是积极检举，应得依法来处罚。 汽车行驶伫车道，不过一只厢在公车位慢车道切入来内底，还佫逼车，查缉叔叔就要压着，然后佫沿路蛇行，甚至佫为外侧车道连切3个车道，佫为倒转道弄过路口，民众批评是无甲乘客，还佫有其他驾驶的安全放伫咧眼内。 你现在的人都不肯礼让，当然会危险啊。公车司机有的怎么说，也都是抢快啊。 8月31号早起9点外，有民众开车经过台湾大道7段，拄到这只310路线的公车，公车违规状况不断，破伫网络控诉这只公车危险驾驶。公车业者表示，这个驾驶当时有载客，已经依照规定来记过。约谈驾驶了，那也跟他说明说，这个违反行政条例的部分会记过处分。 还有减发扶贫的奖金这样子。业者表示，这个驾驶开厢在公车已经2-3年的资历，除了调查是不是有其他违规状况，卖加强教育训练。而其他驾驶表示，厢在公车车身比一般公车佫较长，时间嘛较济，除了应该放慢速度，伫公车专用道内底，嘛拢是禁止超车。要切出去，我就会看，我这边完全都没有车，我会看后照镜嘛，完全没车，我就会慢慢切出去啊。对啊，那我不可能像。 他那样子之类的，一次就甩过去啊！不依交通标线行驶及任意以破镜、骤然变换车道、迫使他车让道等相关违规。警方表示，这个驾驶涉及到真侪项违规，若是照着检举，将依照影片的内容一一来开罚。而台南市交通局除了对着这个驾驶重大违规的状况来处罚，嘛拿入公车评鉴、扣减补贴款，嘛就影响到这个业者，是毋是会使继续营运这条路线？记者台中综合报道。